客观地说，古代大臣见皇帝只在两个朝代下跪，即元朝和清朝。汉唐之际，大臣向皇帝汇报工作时基本是跪坐，具体参考日本如今的坐姿。在唐朝之际，日本派遣遣唐使从唐朝学取了这一坐姿，就一直沿用至今。需要说明的是，跪坐不是下跪，而是当时社会普遍的坐姿。原因很简单，当时没有桌椅。宋朝之际，大臣向皇帝汇报工作时基本是站着，当然一些重臣或老臣依然可以得到座位。大家都听说过这么一个故事，即宋仁宗和包拯聊天，包拯吐沫星四处飞溅，宋仁宗只敢偷偷的擦一擦。当时两人就是面对面坐着聊天，在以上这三个时代，大臣这一举动基本上没有什么意义。需要注意的是，在以上三个朝代，如果是皇帝面对宰相等三公之内人物时，还要给予相应的待遇，比如上茶等，而不是很随意的接见。换一句话说，要体现皇帝的礼贤下士。然而，关于大臣如何面对皇帝，元明清争议最大，焦点就在于明朝是不是跪着说话。元朝之际，大臣基本都是跪着说话。文天祥被抓到大都之后，忽必烈要他行下跪之礼，文天祥拒绝了，理由很简单，即南依北跪，汉人是作揖，下跪是胡人。洪武四年，朱元璋的一句话说明了元朝的礼仪：军民行礼，上寻胡俗，饮宴行酒，多以跪拜为礼，连饮宴行酒都要下跪。可见元朝跪礼之盛。明朝之际，官方礼仪是什么呢？就在洪武四年，朱元璋说了上述之话后，革除吏弊，规定官民一拜礼。一、明朝上下级官员相见，七品县令和内阁首辅相见，也只需拱手即可。二、草民见官也不需下跪，只要拱手，除非犯法了。当然，如果皇帝代表天子，比如在奉天殿祭拜上天时，大臣还是要下跪的。清朝之际，甚至到了无处不跪的地步，清朝还制定了一整套跪礼，仅跪拜就有一跪三叩、二跪六叩、三跪九叩之分。草民见官、下官见上官、官见皇帝等都要下跪。可以说，中国人的跪到清代才蔚为大观，丰富多彩。更为重要的是，清朝对跪礼非常重视，非常固执，甚至因此和英国使者闹了矛盾。那么清朝为什么会是跪着汇报工作呢？原因很简单，关键有两个。一、下跪代表了一种臣服，清军入关之后代表满洲对传统中国的征服，所以就要求跪拜他们。需要注意的是，下跪不仅是对身体的打击，也更是对精神的摧残。当一个人跪惯了，估计也就离奴隶不远了，也就习惯奴隶身份了。所以清朝前后众多大臣，包括曾国藩等人，为何没人敢造反？因为都成了精神奴隶了。二、下跪是一种奴化教育。和其他王朝不一样的是，清朝是小族临大族，想要维护统治，就必然要奴化别人，让别人成为很听话、不反抗的奴隶，不能有独立的人格和精神。需要注意的是，元朝对传统中国的统治也给了清朝启示，所以让中国人下跪就是必然的事情了。坦率地说，从下跪这一小小的举动中，却可以折射出很多内容。最典型的有两个：一、天下精英是不是有独立人格和精神？如果连大臣都没有这一点，那么还能指望这个社会健康吗？二、民族的精神状态。一个无处不跪的社会，民族何谈生机勃勃的精神？有人认为，如果明朝处于清朝时代，遇到西方列强时，可能表现得更差劲。但笔者认为，至少明朝在和世界交流时，不会存在礼仪之争，即英国使者该不该下跪。更为重要的是，如今虽然不怎么下跪了，或者说下跪的恶习不常见了，但奴才思想却一直存在，甚至还深藏人心。